哟，强哥，这还有俩小丫头呢。没想到黄泉路上还有美女相伴啊！ 喂，你们也是出车祸了？我们在大巴车上。哥，就是他们把我们撞死了！不能瞎说！不是我们，我都跟你说了，我们没死。谁干了恶作剧？怎么着啊？拉我们过来密室逃脱呢？ 喂，你干嘛呢你？你弄的？我就随便摁了一下。 装神弄鬼！哎呦，你别吓我！别吓他了，什么东西嘛，就是个皮影戏，装神弄鬼。那谁在后面弄啊？我去后面看看。啊，你别去！强哥，这后面没人操控的。